是土生土长的新疆人嘛，然后就会就是接触到很多跟皮具相关的东西，然后上面会有一些凹凸的一些花纹，比如说靴子呀、马鞍子呀，然后腰带呀之类的。所以我想要把我们自己的少数民族草原民族的皮艺的这种凹凸的花纹，还有它的这种皮具的形式，重新通过我的设计和我自己的语言的，就是艺术的语言，然后把它转述出来。新疆牛皮的话，它这个传统文化的历史底蕴比较深厚，尤其是作为非遗来说，有近千年的历史。所以说，我们根据新疆游牧民族的皮具雕刻的文化，慢慢往后延伸到现在的一些作品。比如说，你能看到一些器具呀、马鞍呀的一些复原品，然后甚至是一些包具，上面提炼了一些游牧民族的风格的图案，还有我们，去采风的时候，去描绘的和收集的一些少数民族在游牧呀、耕种过程中，然后与动物和植物产生的一些情感，然后把它记录下来，做成大型的作品。因为牛皮呢，它本身就是动物制品嘛，它跟人之间的关系呢，可能更亲近一些，尤其是跟大自然的这种环境，那种温度感，然后更强烈一些，甚至是它的这种柔软感，根据你在使用过程中，随着时间的一些推移，还有使用的一些习惯，然后慢慢把它的这个花纹和它的这种深浅度进行一个包浆，它日后产生的这种效果又不一样，所以很有魅力。这是2016年的时候创作的作品，就你看到这个牛皮其实很厚，就它用的是雕刻工艺和起骨，然后把雪豹塑造它上去，是希望能够通过普通的动物制品去把野生动物的形象雕刻上去，代替稀有动物制品。其实它也是对于就中国的还甚至世界的这个野生动物的动物多样性的一个宣传，让更多人知道它，尤其是通过传统工艺进行一个塑造。现在牛皮雕刻呢，其实用的工具呢，从它的雕刻、压拉擦到缝制，到染色，甚至是削边，差不多有上千种的这个工具。但是我们所有的这些工具，到最后我到牧区去，还是只带这两个工具，就是传统手工艺，游牧民族在草场然后去做皮雕的时候用的这两个工具。雕，然后到染，到缝，到缝的时候，然后是最费手劲儿，然后它要费很大的劲儿，要打孔，要用锤子不断的去几百下、几千下的去打孔，力度要保持均匀，然后手要拿得稳。到缝的时候呢，也是一个比较枯燥的过程，要不断的上千次、上百次的拉线、穿线、缝，拉线、穿线、缝。这幅作品的话，是我2019年在塔县采风的时候创作的作品。它收录的一个场景呢，就是，当地的少数民族妇女，然后她通过自己的手，把女性的一种语言刺绣的一种花纹，把它刺绣在毛毡上，甚至是服饰上。这种呢，相当于是她自己独特的一种语言，经过孩子见证母亲在刺绣的过程中传承给她，再到她变成一个家族的祖母，然后再带领着家族里的人，然后进行一个传承。其实这是一种母性，这个母亲这个名词呢，其实它不是一个特质，不是单独的某一位母亲，其实它就是一个民族的母亲，甚至是一个民族它象征着母性的这个语言，然后让它一个轮回发扬光大。作为一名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尤其是皮雕手艺人，女性呢她本身就很少，我作为自己自身一个女性的一个角色带入到这个手艺人里面当中之后呢，我又加入了自己的一些视角，可能跟男性的这种大开大合、气势磅礴的这种感觉然后又不太一样。我想要的就是那种可能更多人不太能够关注到的女性和孩子，甚至是一些润物细无声的一些自然呀，和一些幼小的深处的一些感情，然后把大自然的敬畏
和母性的这种感觉，然后把它放大。这组作品呢，是我参加2013年的日本阁工艺展的时候专门创作的，这也是第一次尝试把这种蝴蝶的造型塑造在牛皮上，把牛皮的这种厚重感，然后用蝴蝶的这种造型，然后把它压一压，甚至是每一个蝴蝶的边缘都是用手工把它削薄的，也是我比较关注女性的这个角度，所以说从孩子时期，然后跟这种粉蝶结合在一起，然后再到这种比较青涩的小脸上会有一些小斑点的小女孩的这种形象，到最后就默默无语的这种女性的这种成熟女性的形象，也是开始第一次尝试，然后拿野生动物植物，然后跟女性和孩子还有人物结合在一起的第一幅作品。新疆的游牧民族的皮雕皮具文化呢，它是非常庞大的一个内容，尤其是每年然后会有那么一半的时间是深入到牧区进行一个采风和调研还有收集，甚至是对我来说时间是比较紧迫的，因为有很多老的记忆它已经失传了不在了，所以我们还是要根据很多的这种史料记载然后进行一个挖掘和记录。我希望我能从一个记录者变成一个参与者，从参与者呢变成一个传承者，把这种传统文化然后把它传承下去，所以它对我来说就是一种使命感，然后我的这种使命感就是向更多的人去展示我们这儿的美和我们这儿的人文丰富多彩的生活。